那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回去工作了。工作？有什么工作能做好的？今天上午的会议，你觉得你做的很好吗？说了一堆不知所谓的鸡汤。可是他们都鼓掌了呀！我告诉你，他们只是为了迎合我。但是……你作为斐然的代言人，你知道我们公司干什么的吗？卖饮料。 好，就算我们公司是卖饮料的，那你知道我们公司有几种产品吗？原材料从哪里进货？经销商、供应商又是什么样的吗？公司经营靠的是专业人才和专业的知识。你懂营销吗？你懂市场吗？你懂管理吗？你觉得我们公司是什么人都能进来的吗？我告诉你。 我们公司连最基本的实习生都是经过层层筛选才有机会的社会精英。我可以学，我可以从最基本的开始学起。师傅说过：“锲而舍之，朽木不折；锲而不舍，金石可镂。”我相信，只要我努力的话，一定可以成为一名合格的员工的。又是这套所谓的鸡汤，很好。既然你还坚持的话，那我等会让小池把公司的资料给你。 等你背完公司最基本的资料之后，再来找我吧。好，那周总再见。这么多？是啊，这只是去年上个季度的资料而已，仓库里还有一大堆呢。小池，你是什么学校毕业的？该不会也是那种很厉害的吧？ 我是英国纽斯尔大学毕业的，读的商科学院的研究生。哇哦，听起来就很厉害。没有啦，和我们周总比起来呢，简直就是小巫见大巫。年纪轻轻就从科鲁大学毕业，拿到了双学位的商业天才。难道大家都这么厉害的吗？我是科斯米尔亚大学金融专业的。我是纽斯顿大学设计学院的研究生。我是加顿大学法律专业研究生。师傅放心，花花一定会努力的。 这就是你想到要赶他走的方式。必须让他知道，这个现代社会不是他能这么轻松立足的地方。我是让他知难而退。我看他没有要退缩的样子。石花花，你可以下班了。嗯，周总。 这些资料我可以复印带回家看的，虽然我知道我现在做的还不够好，但是勤能补拙，我一定会达到公司对代言人的要求的。石伯伯你还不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嗯，我让你不用看了。一个连最基本的社会素质都没有的人，再怎么努力都是没用的。就算你背会这些东西，又能有什么改变吗？你知道代言人最重要的是什么吗？是情商。你连客户最终诉求都不知道，你知道我对你的诉求是什么吗？ 成为合格的员工，他希望你离开。朱总，我可以努力学的。你学不了，你脑子里面只有没有用的毒鸡汤，这些警示横言是没有办法帮你在这个社会立足的。 其实我刚才说的有点严重了，我。周总。周总。周总，你刚才说你段话的时候中气十足，证明我今天给你吃药、晒太阳、散步是有效果的，太好了！明天继续这个疗程，你的身体一定会越来越好。加油！我先去复印资料。了。 好有趣的姑娘，你确定不给他一次机会吗？周志伟，这样的女孩世上很少见了，你放弃吧，你难不倒他。他这里有病。都这么晚，可是还有这么多。 提神醒脑，十全大补。今天晚上一定要把这些资料看完。 石花花，周总，你。 你别吓我！还流鼻血的是我，你怎么晕倒了，周总？周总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会突然晕倒呢？你还好吗？周总，周总，你怎么了？ 没事吧？你，是谁啊？我是花花呀，周总你，你别吓我。周总，你怎么这么奇怪啊？我没有恶意的，周总，你相信我，把手给我先起来好不好？好，你害怕的话，那我就先不过去。你。 肚子饿了，那，你先在这儿等我，我帮你去弄点吃的。周总，面做好了，你别蹲着了，出来吃点面吧。 这面真的很香哦，你不吃的话，那我自己吃了。 吃，慢点吃，没人跟你讲。还是第一次看你胃口这么好，吃东西的样子就跟个小孩子一样，像个小孩儿。你吃好了。 给我吧、嗯。好啦，东西吃完了，那我送你回家吧。你你是不是冷了？我让你家里人来接你、啊。 不走，我就是去给你拿条毯子，马上回来、哦，我很快就回来。 你醒了，哎，嗯，嗯，还是第一次看见周总这么安静的一样子。如果你平时也像今晚一样，好像也没那么讨厌。 石花花，嗯，周总，你醒了。你昨天晚上怎么那么奇怪啊？现在好点了吗？你说话昨晚什么都没发生过，明白吗？嗯，看来是好哎，周总，你是谁啊？ 周总，你昨天晚上怎么那么奇怪？感觉像个小孩一样。石欢欢，我警告你，如果这件事情让别人知道的话，你，你完了。你,你不会患有什么怪病吧？闭嘴！周总，你有病你得告诉我呀！我我，而且现在没有人，我会保密的。你说嘛？哎，你说嘛。周总，石总，你们这是在……嗯 没什么，一大早过来锻炼身体而已。你怎么这么早又来了？啊，我每天都第一个到公司啊。记住了你今天什么都没看见，明白吗？好的。看着我。谁？周总，是我，开门啊。 周总，开门啊！我是不会开的。喂，周总，周总，周总。 你没有自己办公室啊？偶尔想换一下工作环境吧。哦，不对劲。我就想和你聊聊天，不行吗？啊？ 复杂了，周总，你给我解释解释呗。哎，周总，周总，周总，进周总，<车>周总，<车>周总。 我是把电梯超载了，嗯。张总，你不要躲着我！你别跟着我！哎，周总，你别跟着我！周总，你别跑啊！周总，周总。 周总，你就告诉我嘛！你不要，你不告诉我的话，我怎么给你治疗呢？你不要，不要再跟着我了。又、哎、来，周总。 逮到你了，怎么能放你出去呢？好了，现在只有我们两个人了。如果你害羞不好意思说的话，你悄悄跟我说就好了。你让我出去，我不想除非你告诉我原因。我我们离他太近了。 对不起，嗯，那那我们还是出去说吧。嗯，小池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们？你平时都会主动跟我们搭讪的，但是你今天一整天都在避着我们。我没有，没说你有什么瞒着我们？说好四姐妹呢？说好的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呢、啊？ 你再不说的话，以后我的零食都不会跟你分享。即便去我也不想去了，小姐姐也别想要了。嗯。我一大早来公司，看到周总、司我两个人躺在地上，靠在衣衣服里面，或盖着一大伞子，周总还让我不要告诉别人。